还穿越成男主他妈时，男主还在他的肚子里，而且根据原书剧情，丁莎会在生男主时难产身亡，连男主父亲是谁都没交代就草草下线。他想到男主在他死后独自挣扎的一生，犹豫再三，还是决定去看看那个正在坐牢的孩子他爸。站在南江市第一监狱的门口时，丁莎还是有些忐忑，因为他似乎对男主没有一点印象。他下意识地摸自己的小腹，感受着腹中小生命的跳动，终于鼓足勇气踏进了探监室。透明墙壁后面坐着一个寸头少年，看起来瘦瘦的，眉毛上有一道疤。萧卷等他等了很久，见他怯生生地推开门不敢过来，有些着急又怕吓到他，微微站起身来，趴在玻璃上哄道：“别怕，莎莎是我啊，你慢慢过来，别站着，累你坐下来。”丁莎下意识地又摸了肚子，最后还是迈开腿走了过去。萧卷见他肯过来，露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但随着离得越来越近，丁莎突然感觉眼前一阵发黑，但晕过去之前，他还是下意识地伸手护住了肚子。萧卷眼睁睁看着丁莎晕倒，顿时急红了眼，他无助又紧张地大喊她的名字：“莎莎，你怎么了？快来人，救救她！来人啊！”他的暴动引起了狱警的注意，迅速破门而入，把他双手反剪按在了桌子上。萧卷还在挣扎，他想去看看自己的妻子到底怎么了。那一刻，萧卷痛恨自己的无能为力。门外的小警察听到动静，打开门，看到丁莎也愣了一下，立马抱着她往医务室的方向跑去。而此刻，萧卷已经冷静下来了，他不再挣扎，而是开口说道：“我老婆她不舒服，我能不能去医务室看看她？”但狱警牢牢地按住他，不敢放松。这小子也得很身手也好，要是一个不留神让他跑出去，怕是要出大事。萧卷任由他们发力，却不反抗。“我只想看看我老婆，我想知道她怎么样了。”两个狱警对视一眼，“我和上级打个报告，你先回去，到时候再说。”萧卷却摇头：“我可以提供重要信息，但是我有要求，让我去看我老婆。”两人再次对视，这个硬骨头的小子终于肯说了。思索片刻，他们把萧卷的要求上报给了上级。片刻后，对讲机里同意了萧卷的要求。而丁莎醒来的时候，觉得自己好像躺在一个温暖但有些瘦骨嶙峋的怀里。她微微睁开眼，看到萧卷抱着她，一脸的担忧。还没等说什么，萧卷立马端来旁边一直准备着的水。“怎么样，还难受不？要不要喝点水？”丁莎确实也感觉到了口渴，她想自己喝，可是萧卷不让，她只好就着萧卷的手小口喝着水。医务室的医生拿着报告出来，严肃地说道：“小姑娘，你自己的身体你自己清楚吗？”丁莎咬着嘴唇点了点头。萧卷也皱起了眉头，准备听医生说丁莎的具体情况。可是下一秒，医生的话让他五雷轰顶般的瞪大了眼睛：“怎么怀孕了还到处跑？自己的身体有多虚弱自己不知道吗？”医生责怪地看着他。丁莎有些心虚地低下头不说话，萧卷的手却紧了紧，他有些紧张口吃地抱紧了丁莎，轻声问：“怀孕了？大概有2-3个月了吧？”医生接话道。萧卷只看着丁莎，又重复着问了一句：“莎莎，你怀孕了？”丁莎嗯了一声：“3个月了。”萧卷有些手足无措，他走了才不到2个月，要是早知道莎莎怀孕，他绝对不会，而且莎莎还那么乖那么爱他。萧卷把怀孕2个字来回咀嚼了好几遍，才迟来的感觉到欣喜。他语无伦次地说着：“孩子，我当爸爸了。”他的快乐纯然又浓烈，表情都像被照亮了一样。但丁莎却不知道怎么面对他，只能逃避地看向医生：“医生，我怎么会突然晕过去？你身体很差，贫血还营养不良，负担一个宝宝自然很虚弱，回去记得自己多补补，牛奶鸡蛋对你都有好处。”丁莎认真地记着。萧卷当然感觉到他的回避，以为是丁莎还在怨恨自己不能陪在他身边，何况现在他还有了孩子。萧卷心疼的不行，于是暗暗地下了个决定。丁莎和萧卷说了2句话，就找借口要吃叶酸，飞也似的跑走了。萧卷独自一人坐在医务科很久，直到夕阳西下，他才像做了什么决定一样站起来：“我要见刘警官，我有话说。”医生有些惊讶地看着他。丁莎心情复杂地回了家，他坐在灶边心不在焉地煮鸡蛋。对于萧卷的出现，他一点心理准备也没有，但是不可否认的是，他对萧卷并不反感，好像认识了很久一样。但他很快调整好了自己的心态，继续好好的生活，好好的工作。日子慢慢过去，丁莎的荷包也越来越鼓，她每顿饭都大方地给自己做好吃的，很快脸颊就红润起来。这天早上，丁莎照例起了个大早，可是刚打开门就愣住了，只见门口蹲着个寸头少年，看起来瘦巴巴的，眉毛上有道疤，看着他的目光讨好又不安。是萧卷。丁莎沉默片刻，叹了口气：“进来吧。”得到批准的萧卷立马高兴起来，他大步走到丁莎身边，仔细看了看她，满意的发现她没瘦，这才低头看向她微微隆起的小腹，笑着和她的肚子打招呼：“你好啊，宝贝儿，是爸爸回来了。”丁莎本来还有些担忧，这下让她逗笑了，这才刚刚4个月都听不清你说话呢。萧卷认真的扶着她回去：“那要几个月能听到？到时候我给她念故事。”丁莎掰着手指头算了算，怎么也得5个月吧。萧卷点头：“那我下个月再和她打招呼。”丁莎正乐着，突然想起来自己要做的事：“那个我要去菜市场买菜，你要不先睡会儿吧，我陪你去。”萧卷哪肯让她自己出门，说什么也要陪着自己的媳妇。丁莎只好带上她。可到了菜市场，看到丁莎买了很多菜，萧卷有些疑惑：怎么买这么多？吃不完的话会坏的。为了卖啊！丁莎心情不错，今天运气好，她买到了新鲜的里脊肉和猪前蹄。萧卷一头雾水，丁莎这才想起自己还没有告诉她自己现在在卖盒饭。可丁莎刚说出口，萧卷却急了：“不卖了，不卖了！你现在还怀着孩子吗？我有钱，我来养你。”丁莎有些不高兴，又不好直接在菜市场发作，于是气鼓鼓的就提着肉往外走。萧卷吓了一跳，连忙提着一堆菜骑着电动车去追她。可是丁莎就是不说话，不仅不说
说话还不看他。萧卷急坏了，媳妇儿你别生气，我求你了，提着手疼不？你放车上来累不累？你生气的话就你来骑车，我走着行不行？听得丁莎有些无奈，还有点气不起来。周围路人都在看着小夫妻闹脾气，偶尔还会发出和善的笑声。丁莎脸皮薄，有些挂不住，也懒得赌气，直接坐到了后座上，凶巴巴地说回家，好，回家。萧卷高兴地踩着小电车回家了。回家后，丁莎还是不说话，她一转头进了厨房，不多时就端了2碗香喷喷的面条出来。洁白的面条泡在褐色油亮的浓汤里，上面盖着不少清脆细条的青椒丝，还有十分满足的瘦肉丝，整齐地码在一起，散发着微辣生津的香气，闻起来就让人胃口大开。放在桌子上，看向一边正眼巴巴吞口水的萧卷，板着脸拍了拍桌子，愣着干嘛？过来吃饭。萧卷早就饿了，听到丁莎的话，立马就坐了过来，拿着筷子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丁莎看他吃的狼吞虎咽，有些心酸，不由得放缓了声音，慢点吃，别噎着不够，锅里还有。萧卷顾不上回答，吃的头都要埋到碗里去了。等到一碗面下肚，缓解了胃酸的难受，他又去厨房盛了一碗，还扒了拌蒜。丁莎边吃边问他，你什么时候回来的？昨天晚上。萧卷回答道，怎么不进来？萧卷憨憨一笑，怕吓着你。丁莎犹豫了一下，还是问了一句，你怎么突然就出来了？他不知道萧卷是犯了什么事进去的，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出来的，但是想到这些天他的处境，他却不得不承认，如果萧卷在这里的话，他会安心的多。萧卷呼噜呼噜刨完自己碗里的面，像是没饱一样，又把丁莎吃剩下的端过来继续吃。放出来了以后不会再回去了，这是说来话长，我慢慢跟你说。丁莎听到他不再回去，松了口气，又有些发愁。他开始在心里盘算自己最近赚的钱够用多久。萧卷感觉吃了个7分饱，抹了抹嘴，打了个嗝，站起来，媳妇，我给你看个东西。丁莎还没反应过来，就看到萧卷提出个破旅行包，包里鼓鼓的，也不知道装了些什么。萧卷把包放到他面前，示意他打开看。丁莎有些疑惑地拉开拉链，往里只看了一眼，他就差点背过气去，全是100元大钞，一沓一沓的捆扎好的。丁莎急得不知道要说什么。萧卷反应过来，他的脸色不对，媳妇，怎么了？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钱？丁莎看到那么多钱就开始心慌，害怕他才刚出来就又要进去。萧卷这才知道他在担心什么，忙拉着他坐下，让他靠在自己怀里，轻声安慰道，别急，我慢慢跟你说。萧卷沉吟着组织了一下语言，这件事要从我们刚到这里说起了。我把你从村子带出来，带着你背井离乡到这么远的地方，还让你吃了这么多苦，是我没本事让你跟着我吃苦受穷。那时候有人找到我说让我替他老板顶罪，只要我答应，他就给我很多钱，至少100万。丁莎愣了一下，在这之前他设想过很多种萧卷坐牢的原因，也给自己做了很多心理建设，可是都没想到他是去给人家顶罪的。萧卷再说起那段时间心里也不好受，他们2个初来乍到，年纪又小，萧卷奔波一天卖苦力挣的钱还不够2个人用，更别提存下钱来过日子。丁莎也努力打工挣钱，可是生活中衣食住行样样都需要钱。中途丁莎还生了一次病，他们连医药费都负担不起，他实在不愿意眼睁睁看着丁莎一天比一天消瘦下去，所以那个人找到他的时候，他盯着那人提来的1兜钱咬咬牙，鬼使神差的答应下来。可是到了监狱他就后悔了，他想杀他也害怕他被别人欺负，可是开弓没有回头箭，萧卷只能硬着头皮继续下去。他在里面其实更害怕自己如果反水会让莎莎被连累，他宁愿自己死也不愿意莎莎受伤。直到他实在想念他，担忧他，也为了把自己拿到的钱交给他，才写了一封信。直到他知道莎莎竟然已经怀孕了，前所未有的后悔让他几乎说不出话来。他不能让莎莎一个人面对这一切。后来他找到了刘警官，2个人达成协议，由萧卷做诱饵来将那伙人一网打尽。再三确认过没有漏网之鱼后，萧俊才谨慎地找到自己当初藏下的钱，回了这个小院。萧卷发誓一定要好好的守护丁莎和孩子。听他说完来龙去脉，丁莎才松了一口气，这才发现自己还在他的怀里，面色有些微红的退出来。那这钱你准备怎么办？丁莎也不知道这算不算赃款。萧卷让他放心，都给你用。刘警官暗示我了，他这次就放过我了。丁莎这才完全放下心来。那我们把钱存起来吧，宝宝以后也要用钱呢，都听你的。萧卷一点意见也没有。丁莎摸着小腹，有些温柔的出神。萧卷的出现是书里从来没有提起过的，他能感觉到原书的情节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动，但是从目前来看这是好事，就算他最后逃不开难产的命运，小宝宝也不会沦落为小孤儿了吧。想了半天才回过神来的丁莎看了一眼时间就急了，他已经耽误了快半个小时了。他着急的站起来，萧卷看着也跟着着急，怎么了媳妇？别急别急。丁莎这才想起来这里还有一个他卖盒饭的障碍物，我要去准备盒饭了。丁莎一时间懒得应付他，萧卷还想反对，但是看着丁莎眉宇间的着急和烦躁，还是把话咽了下去，改说道，别急，我来帮你，你别累着自己。丁莎有些讶异的看着萧卷，萧卷则是轻轻刮了一下他的穷鼻，我是你老公，免费使唤。丁莎抬手摸了摸自己的鼻子，不知道为什么也跟着笑了起来。萧卷的行动力很强，做起事情来也意外的熟练。往常丁莎要准备很久的菜，他几乎只用了2/3的时间，最后掌勺的是丁莎，但是掌勺之外的其他工作都是丁莎坐在一边的小板凳上发号施令完成的。到达工地的时候和往常分秒不差，工地的大哥们也准时的等在原地望眼欲穿，但看到漂亮的小姑娘身边突然有了一个男孩，惊讶之余都很极度着急，因为丁莎做饭好吃，人长得又跟仙女一样漂亮，说话做事都温温柔柔的，所以大家背地里都偷偷喊她盒饭西施。工地上不少小伙子喜欢她卯着劲干活，就是为了能有一天鼓足勇气和她表白，要是能娶她那可真是太美了。大壮还是排在第一个，他
看了看丁莎，又看了看一边虽然长得俊，但是明显不好惹的萧卷，咽了咽口水，问道：“妹子，这是你男朋友？”丁莎还是第一次对外人介绍萧卷，她看了看萧卷，有些害羞地说：“是我丈夫。”一瞬间，大壮仿佛听到很多心碎的声音，他不禁回头看了看身后排队的小伙子们，心中叹息一声，不过面上倒是没显露什么，而是笑盈盈的称赞很般配。萧卷听到这句话后，一直冷冰冰的脸突然就和缓了一些，他让丁莎坐在自己带来的椅子上休息，转身就占据了卖盒饭的主要战场，一个接一个的适龄小伙心碎的看一眼丁莎，然后瞪一瞪萧卷，最后也丝毫不影响的买了饭，去旁边用餐区大快朵颐。今天时间紧，丁莎没做什么复杂的菜，一个西红柿炒鸡蛋，一个青椒肉丝，最后搭一个凉拌青笋，唯一一个缺点就是十分的祸害米饭，吃到最后大家都有点意犹未尽。萧卷卖完了所有的盒饭，就张罗着收摊要带丁莎回去休息。丁莎其实有点内向，一向不太能处理别人的关心，她有点不知所措，不过她也确实有点累了，就还是顺从了萧卷的意见。刚回了家，萧卷就把她安置在院子里的躺椅上，还倒了杯热热的红糖水放在一边，又拿来小毯子盖在她身上。你先休息一下，等我收拾完了，陪你走走散散步。虽然是询问的语气，但却是不容置疑的态度。丁莎只得听话躺下，吹着夏天带着温度的风昏昏欲睡。萧卷看她闭上了双眼，也放轻了脚步。他手脚利落把厨房收拾打扫干净，又巡视了一圈，暗暗在心中记下该添补些什么家具。等一切都忙完，他回头看到丁莎额头上冒出细汗，知道她睡得不太安稳，于是拿着蒲扇坐在她身边的小凳子上，小心翼翼地拿着扇子对她扇着风。丁莎只觉得这一觉是她穿书以后睡得最安心最舒服的一觉，不仅不热身子也不觉得沉了。她迷迷糊糊醒来的时候，就看到萧卷还坐在她身边，正拿着把扇子给她扇风。萧卷，睡意还未散。丁莎说起话来都是猛猛的，有些沙哑，可爱的让萧卷心生爱意。我在呢，她轻声说道。现在几点了，怎么不叫我啊？丁莎有些撒娇的揉揉眼睛，6、7点快吃晚饭了。萧卷扶着她坐起来，摸了摸她的脑袋问道：饿不饿？丁莎摸了摸肚子，还真的有点想吃东西了。等我一下。丁莎看着她走开的身影有些疑惑，不多时萧卷就端来一个小碗，吃吧。他又蹲下来把碗凑到丁莎面前，这是什么？丁莎好奇的要接过来，结果被萧卷躲开了。烫手。萧卷示意她揭开盖子，我拿着就行，你慢慢吃。丁莎打开盖子，扑面而来的是水蒸蛋混合着酱油的咸香，香油的味道也隐隐可闻，红红的番茄丁撒在表面，看起来就让人唇齿生津。她迫不及待地拿起勺子挖了一勺，又烫又香。她张嘴呼了呼气，却舍不得把蛋羹吐出来。萧卷怕她烫到舌头，伸手到她嘴边，吐出来吐出来。丁莎倔强地摇摇头，硬是吃了下去。萧卷看着她小馋猫一样可怜兮兮地盯着自己，不由得气笑了。烫不烫？丁莎捂着嘴点头，好香啊。萧卷不过还是又挖了一勺，津津有味地吃着。一碗蛋羹不多，很快就吃完了。萧卷把碗洗了回来，蹲在丁莎身边，有些踌躇的样子。媳妇，咱们明天去趟医院做个产检吧。